没事。哦，那一真不要走来走去。第15题解出。第15题解出，第15题正确的请举手。哇，第9题我背对。很棒，那你好，请放下。好，来，我请问，什么是如沐之情？就是啊，对。我知道。怎么样？15题 A。如沐就是孩子跟爸爸。孩子喜欢爸爸妈妈，这个如是小朋友，这个沐是喜欢哦。小朋友喜欢自己的爸爸妈妈，就叫如沐。妈妈也是，妈妈也是爸爸妈妈，所以男女要平等，不能只有爸爸，妈妈也要过生日。好，来，这是如沐之情。好，来继续，这个不能写 B 哦，惋惜的意思是好可惜哦，但是作者真正的想法是觉得我今天把这个油桐花地板铺好了之后，只能用一次，我要好好珍惜，我觉得好漂亮，好美哦，这是惊艳的感情，知道吗？不能写 B 哦 ，B 这个叫做惋惜，这个字念惋。好，接着翻过来，所有小朋友翻到最后一页。第16题，来，第16题我们请问，来，第16题，请问，油桐花好像仙女散花一样。来，16题，请问你 ，B 选项，落英缤纷的英是什么意思？英是树吗？还是草呢？还是花？英就是花，落英这个英就是花，知道吗？落花啦，落花流水啦。好，来，落英缤纷。接着，如果落花很多，数量很大，好，然后这边的意思就是数量很大就很美。所以他说树大便是美。哦，不要讲。哦，庄佩云在想奇怪的事，不可以。好。16题要选 B， 那我问你16题的 C 为什么不能选？16题写 B 的请举手。16题写 B。我选 B。你选 B。我选 B。我也选 B。好，你知道为什么要选 B 不能选 C 吗？因为所谓的花团锦簇，请问油桐花洒在地上有没有一团一团卷在一起？有啊，就跟我要把这一题讲完，有没有卷在一起？没有。所以说我今天说的花团。702林恒君，802长期李佑轩，听到广播期待红包太极联络部支教务处。等一下。702林成君。好。来，请问这个是怎么念？这个是怎么念？来。所以油桐花有没有一团一团？没有，所以不能选 C， 知道吗？好，锦簇的意思就是。